赢家就是多想半步的人。犹太人有这样一个习俗，在孩子小的时候，母亲就会把圣经翻开，在上面滴上蜂蜜，让孩子去舔。犹太人的孩子几乎都要回答母亲同一个问题：你的房子突然起火，你会带什么东西逃跑？那么母亲会进一步问：无色也无气味的宝贝，你知道是什么吗？要是孩子答不出来，母亲就会说：而是这个宝贝，这个宝贝就是智慧，智慧是任何人都抢不走的，你只要活着，智慧就永远跟随着你。犹太人的想法其实很简单，那就是穷也要站在富人圈里，穷人赞羡富人积累财富的结果，却忽略了富人通达财路的智慧。每个人都有一个生活的环境，环境和命运之间多数时候是互为因果的，穷人大多生活在穷人中间，久而久之，心态成了穷人的心态，思维成了穷人的思维，做出来的事也就是穷人的模式。一个生活在穷人堆中的穷人，要想成为富人，很多时候必须和自己这个阶层说拜拜，这绝不是背叛，而是一种自我改造。由穷到富的转变是大多数人憧憬的，但没有致富的思想和手段，富有因时只能是聊以自慰的幻想。穷人只有站在富人圈里，汲取他们致富的思想，比肩他们成功的状态，才能真正实现致富的目标。所谓命运的圈子定律，就是要求物以类聚，人以群分，要按不同的贫富贵贱划定人类的不同圈子。富人有富人的圈子，穷人有穷人的圈子，有贵族圈子就有平民圈子，三六九的无穷无尽，并且往往按圈子获得不同的恩惠。因此你想富贵，就要想办法与富贵之人接触交往，以便有机会进入他们的圈子里。你本来在富贵的圈子里，而整日与鸡鸣狗盗者混在一起，放荡不羁，就会使你散尽祖业，一贫如洗，落入贫穷的圈子。不仅命运按圈子施宝，而且生灵君按此行道。从我们生活的圈子来看，如第一圈是你，第二圈是亲，第三圈是兄，第四圈是邻，第五圈本地人，第六圈本省人，第七圈本国人，第八圈人类，第九圈哺乳类，第十圈动物类。人一般以自我为中心，当自我被侵害时，也会六亲不认；当邻里欺负兄弟，又会先站在兄弟这边；当外地人欺负本乡人，你会站在本乡这边；当其他动物欺负人类，你又会站在人类这边，不管他们是本国人还是外国人。例如你观看足球比赛，中国队与日本队踢球，你是中国人就会为中国队喝彩，而当日本队与美国队比赛，你同日本队都属于亚洲人，又可能会为日本队助威。狼群之间为争时会打斗，一旦整个狼群受到老虎威胁时，又会群起攻之。可见圈子定律在大自然中的神圣不可侵犯。因此当你进入富人的圈子，在你与这个圈子之外其他人发生争执时，你现在的富人圈子会在冥冥之中资助你，因你和他们是一个圈子的人的球。财者与富人多交，升迁者与官相随，嫖者与妓相伴，盗者与贼为友，就是这个道理。孔子曰：与善人聚，如入芝兰之室，久而不闻其香，即与之患矣；与不善人聚，如入鲍鱼之肆，久而不闻其臭，亦与之患矣。为什么？因为近朱者赤，近墨者黑，近行者明，近良者德，近愚者暗，近小人者也必为小人。孟母三迁，择邻而居，可见其理解相当深刻。在股市中必须学会进入富人主力的圈子，如何进入？必须学会早于别人半步，早于别人一步。因为你来自圈子之外，会被拒之圈外，如与别人同步，蜂拥而上，圈子也不会对外开启。就像在大剧场里看了一场非常好的戏之后，要想快速的顺利离开剧场，必须在精彩演出快要结束时你就起身先退场，这样才能避免结束时退场的麻烦。
有人做过这样一个实验，老师让每个学生从0100中任选一个数字，然后老师进行汇总并取出平均数，谁选的数字最接近全体平均数的二分之一，谁就会成为赢家。一般情况，从0100中随机选取若干个数，其平均值最接近50，那么其二分之一就是25，因而一般同学会选择25。如果再多想一步，假如每个同学都这么想，也就是说每个同学都照着25去选，那么平均数就是25，而其二分之一是12或13，所以聪明些的人就会选择12或13。但是更聪明的人又会想，如果大多数人都想到了上面的逻辑并选择12或13，而选择越或弃的赢面也许就很大了。当然还有更为聪明的人，一个人如果按照上述的逻辑推理下去，认为最终所有同学都会选择0，这最后的答案就是0。那么谁是赢家？答案揭晓了，老师认为选择0的学生是最聪明的，但赢家却不是他们，因为大部分学生都选择了12或13中，只有少数几个选择6或7的学生获得了最后胜利，成为赢家。最终获胜的是比群体中大多数人多想了半步的人，而比别人多想了若干步的学生却没有赢得比赛。因此太聪明也不行，在股票交易中也是这样，一只股票你介入过早，主力资金就会发现散户与自己的想法竟然一致，因此他不会让大家与此同步，可能一段时间后才上涨，此时主力资金也不会现在拉升，这样你就会因为别的股票猛涨从而乱了方寸，介入过迟又会在大幅拉升时错过赚钱机会，所以最好是在刚好启动之时介入，当然掌握这种时机还需要过硬的本领。但是无论卖入或卖出，必须对主力投资者的动向进行预测，例如若从100名参赛者中选出最漂亮的5名女孩，若你选的结果与最后得票结果一致，可获得高额奖励。这时你一定不能完全按照自己的审美眼光去选择，如果那样做的话，往往你的选择与结果完全不一致。为了胜出，必须预测出绝大多数人眼中的美女标准，也就是对他人的预测结果进行预测。因此无论选择什么板块或什么股票，必须是下一步的炒作热点，也就是近一年最多近两年发展较快的行业。你若研究选择几年后的事情，我想大多数人不会认可。无论股票价值怎么样，有多好，得不到主流资金认可的股票就不是好股票，绝大部分股民到头来是赔钱的。为什么？斩断亏损让利润奔跑是华尔街操盘手们百年之经典结论。他的意思是说，盈利的股票一路持有，赚 20% 了，赚 50% 了，或是翻番了，都不是你卖出股票的理由，而下跌的股票则一刻也不留。其实这条策略根本就不是指导短线操作的，斩断亏损让利润奔跑其实是一个牛熊的概念，牛市中不轻易卖股，熊市手中股票一个也不留全部杀出。在同一个大盘背景下，不可能手中两只股，一个长期走牛一个长期走熊。我之前的文章说过，所有的股票都是和大盘步调一致的一起运动，在没受过训练的股民中，其操作程序与本文主题是完全相反的，即股票涨一点就拿不住了，而下跌的股票则抱着死死不放。从心理上理解，就是股民来到股市是赚钱的，上涨了我为何不卖，而下跌的股票还没涨上来呢，我是来赚钱的不是来赔钱的，我为何要卖。在自然的情况下，所有初入股市的股民都会有这样的想法，可时间久了的话，不受训练他也能总结得出，这样是不是赚时只赚点小钱，而赔时却赔大钱呢？这样下去总体上怎能不赔钱，斩断亏损让利润奔跑这一思想正是如此得来的。
在股市里面，健全的神经系统的作用远远超过你智慧。让我们在股市里面赚大钱，从来都不是多么高明的想法，而是试持股不动。我经常看到有人在电视节目里面吹嘘自己卖在了股市的最低点，卖在了最高点，实际上对市场判断正确丝毫不足为奇。这仅仅是概率事件，你在多头市场里总会找到很多一开始就做多的人，在空头市场里也会找到很多一开始就做空的人。我认识很多在适当时间里判断正确的人，他们开始买进或卖出时，价格正是在应该出现最大利润的价位上，他们的经验全都跟我的一样，也就是说他们非常可能做正确了，却没有从中赚到真正的大钱。为什么？因为他们可能最低点买的很少，而仅仅持有少数可怜的股票，持有到了最高点。在股市里面，能够同时判断股市正确又坚持不动的人极为很罕见，这是最难学习的一件事。原因在于一个人可能看得清楚而明确，却在市场从容不迫，准备照他认为一定会走的方向走时，他变得不耐烦或怀疑起来。股市里面有很多顶级金融学家、经济学家、科学院院士级别的人，即使是诺贝尔经济学奖获得者，仍然会在股市里面亏钱甚至破产。股市道理就在这里，市场并没有打败这些专家，是他们打败了自己，因为他们虽然有头脑，却无法坚持不动。所以健康的神经远比智力重要。我们认为自己在做正确的事情，一直坚持下去。投资不只有勇气，还需要坚持自己的信念，也很聪明，有耐心的坚持下去。股票投资者必备的三种思维：一、预期思维。先举个例子，向红是学习委员，每次考试都能考90分以上，这次却只考了80分，而同学小明一直是70分水平，这次也是考了80分，同样的都是80分。对于这两个人得到的评价则是截然不同的，小红会被老师家长批评退步，而小明则被称赞进步明显。这就是预期思维，小红低于预期，小明则超预期。相比于股市，我们想想是不是同样的道理呢？我们可以认为当前股价已充分反映公司现有的经营信心，推动上涨下跌的是预期。再好的历史业绩，只要最新信息反映增速出现下滑，股价就会下跌；而再差的历史业绩，只要增速上行则股价就会上涨。预期不变，就看当前趋势持续直到明显放量移动，这时要探究新的预期因素。业绩好，估值低，股价却不涨，可能存在你尚未看到的利空因素。就算市场错杀，也要等股价有所反应时再动。二、边际思维。边际思维也就是边际递减原理。第一次和女神约会会很激动，第二次就会镇定一些了，第三次也就平常心了。利好对股价的刺激首次反应最强，以后就是逐渐递减。近期的熊猫概念就是如此，一而再，再而衰，三而竭。从最初的连着几个板，到后来的单板，这种递减其实是非常明显的。此外，板块效应也是边际思维的体现。只有龙一上涨，无跟风小弟助攻，市场对龙头的信心就会递减。白酒家电等白马、龙头茅台、美的的上涨，其他龙二龙三等跟级上涨，龙头的涨幅及估值就不会显得刺眼，轮番上攻，你追我赶，边际效应就不会递减，当前龙头享受更高的溢价。三、博弈思维。无博弈不成交，持股者是潜在的空头，持币者是潜在的多头，互为对手也相互转化，多头击败空头推动股价上涨，一则消灭持股不坚定者，二则转化部分持仓者为同盟军，锁仓不懂，封涨停是最有效的办法。如何分析庄家的成本？一、建仓成本。庄家资金量大，进场时必然会耗去一定升幅。有人看见股价从底刚涨了10%，便担心升幅已大，
不敢再买。其实剩 20% 甚至 50% 有可能为庄家在吸筹，关键要看在各价位区间成交量的多寡，低位成交稀少，庄家吸筹不充分，即使已有一定的涨幅亦不足惧。全柴动力从走势看，三到四月为庄家的吸筹期，股价最低从三月一日的 8.28 元涨至四月23日的 11.40 元，最大涨幅 38%。 庄家在9元以下能吸到的筹码微乎其微，9元以下总成交仅几百万股，将期货期每天的平均成交价与成交量相乘，然后再平均，发现庄家的平均买价在10元左右，知己知彼，持有该股的就不会在5月中旬的短线回调中抛在最低价了。北海新力058 27月中旬急跌后有资金进场吸纳迹象，7月16日到8月13日市价低于10元，共成交约500万股，相对该股5700万流通盘来说吸筹不充分，目前市价在11元附近，尚处于主力吸筹成本区。总的说来，进仓时耗去的升幅越大，后市升幅越可观。易安科技去年8月随大盘见底后成交温和放大，可断定9到10月份为期货期，两个月内成交约4600万股，实现了充分换手。同期股价从6元左右升至9元附近，近期货期便耗去 50% 的空间。庄家为何如此不惜血本？精明的庄家早已知道手中的货经过重组重新包装粉刷之后会卖出更高的价钱，因而进货时极为慷慨。二、利息成本。庄家资金多数为拆借资金，通常是要付出利息成本的。若某个庄股运作的时间越长，利息成本越可观，也是向上拓展空间。我们来看看最贵的啤酒重庆啤酒600132是如何买到如此高价的。从走势看，庄家从98年初即开始介入，8到9月份一度将股价从10元附近拉升至15左右，之后便长期陷入沉寂。今年5月重出江湖，神勇异常，投资者可仔细寻找前期有一定表现后便长期默默无闻的个股，这些在利息方面付出了血本的个股一旦重新启动都有可观涨幅。三、拉升成本。正如庄家无法买到最低价，同样亦无法卖到最高价，通常有一大截涨幅是为人作价，创小号掉头的跟风盘，跑得比庄家还快。有的庄家拉升时高举高打，成本往往很高，短期会有大涨幅，有的喜欢细水长流，稳扎稳打，成本较低，为日后的派发腾出空间。投资者可观察手中的货色，若比庄家进价的还便宜，不妨多放一段时间。股市的通风性良好，多抱些时间并不会长霉，等到春风吹拂，往往老树亦能发出新芽。股市是成功者的天堂，也是失败者的地狱，真正有成熟的炒股技术的人是凤毛麟角，少之又少的，而失败的人都是多如牛毛。所以股市有种说法，七亏二平一赚，把股市当赌场者终必亏得一塌糊涂。只有那些真正能够静下心来埋头苦研技术而悟性极高的人，能成为股市中极少的幸运儿。中国股市最大的秘密，第一张图是 A 股市场的，时间较短，可以看一个周期。第二张图是美国的资本市场，时间长达百年，可以看股市的历史和趋势以及规律。这两张图告诉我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股市赚钱好像真的并不难，大跌后别人绝望的时候买入，大涨后别人兴高采烈的时候卖出。当然实际操作中我可能是不断买入和不断卖出，因为这样心里会比较平衡。股市最大的秘密无非就是低买高卖，不断下跌中买入，不断套牢，套死了就不看了，不断上涨后卖出，不断遗憾，卖完了就不看了，这样只是保证自己在低位可以尽量多的买入股票，在高位可以尽量卖出股票，保证每个周期都能低买买买，高卖卖卖。因为不断下跌
所以买入从总体上是低估值，因为不断上涨，所以卖出从总体上估值较高。去年做过一个模拟，假如一个股票合理估值是10元长期持有，每年 7% 的回报，那么如何买入呢？8元的时候可以买入了，长期回报10左右，4元的时候可以不用保留了，因为长期回报已经有20了，误当平均买入8、7、6、4元各买入 20%， 平均价是6元，长期收益15左右。如果买入一年后价值就回归，你卖出6元买10元卖，恭喜你一年获利60以上，3年后价值回归呢。年20当然也极为理想，菜鸟也能战胜高手，只要你熊市买，老鸟也会被剁成肉酱。如果高买低卖，在熊市的时候最好满仓，即便最后满仓被套，在牛市的时候你最好能不断卖出股票，即便卖出后股票继续暴涨，满仓被套多少看运气，牛市你赚了多少看命。低买高卖也许简单粗糙，赚不到最多，但可以保证你可以始终愉快的投资。独家图解，永远有效的选强势股技巧，十抓九中，备受散户青睐。主要是有三个问题。第一，五日均线怎么用？第二， W 底的买点在哪里？第三，什么是仙人指路选强势股？下面我给大家来逐一的解答，希望大家能够耐心的看完，如有任何不懂的可以在我文章底部给我留言。首先我们来回答第一个问题，五日均线怎么用？股价离开五日线过远，高于五日线过多，业绩五日乖离率太大，则属于短线卖出时机。乖离率多大可以卖出，是个股强弱大小有所不同，一般股价高于五日线 7% 到 15%属于偏高，适宜卖出。若是熊市，一般股价低于五日线 7% 到 15%适宜短线买进。股价回落跌不破五日线的话，再次启动时适宜买入。一般说慢牛股在上升途中，大多时间往往不破五日线或者十日线，只要不破就可结合大势，结合个股基本面继续持仓。若是熊市，股价回升撑不破五日线的话，再次出现较大抛单展开下跌时适宜买出。股价如果跌破五日线，反抽五日线过不去的话，需要减仓追高被套，注意逢高卖出。若是熊市，股价如果升破五日线，单抽五日线时跌不破的话，或者反抽五日线跌破但又止住的话，需要减仓杀跌踏空，注意逢低买回。股价如果有效跌破五日线，一般将跌向十日线或者二十日线，如果跌到十日线、二十日线企稳，股价再次启动，则高位卖出的筹码可以视情况短期回补，以免被砸空。若是熊市，股价如果有效升破五日线，一般将向十日线或者二十日线方向上升，如果升到十日线、二十日线附近受阻，股价再次展开下跌，则低位买的筹码可以视情况短线卖出。其次，再来回答第二个问题， W 底的买点在哪里？ W 底的形成主要是股价长期下跌后持股者吸售，成交量减少，而抄底盘和空头回补者的加入，令股价出现一次较为有力的反弹。 W 底及其形态特点，日 K 线形态千变万化，最常见的是 W 底和双头。 W 底的形态特征有三个方面，一是股价长期下跌后出现一次反弹，随后再次滑落，当下跌到上次低点附近时，成交量明显萎缩；二是伴随成交量逐步放大，股价再次上升并冲过前次高点形成突破；三是股价突破之后往往有回冲，股价回落至第一次反弹高点附近止跌，随后上扬。 W 底的形成主要是股价长期下跌后持股者吸售，成交量减少，而抄底盘和空头回补者的加入，令股价出现一次较为有力的反弹。
当股价反弹到一定高度时，前期套牢盘以及短线获利盘的涌出，令股价再次下跌。但此次下跌成交量明显减少，显示主动性抛盘减少，而错过上次行情的投资者又会趁回调买入，令股价无法跌穿上次低位。伴随股价回升，越来越多投资者加入买方阵营，最终股价在巨大成交量配合下突破上次高点，上升趋势已确立。在 W 底形态中，投资者经常会碰到一些陷阱，如 W 底向上下突破等。识别 W 底的假突破陷阱，一，个股突破的幅度要超过 3%， 并且连续三天收盘价在颈线之上，才有可能真正有效突破，尤其是在上破颈线时，成交量必须及时放大。往往一个大阳线完成突破，突破之后常常又回冲，从而确认突破有效。而 W 底形态完成时的成交量必须显著放大。同时，如果左底成交量明显大于右底，则双底形态不会真正成立。三是投资者最容易遗漏的一点，也是最关键的一点。W 底形态是底部反转形态，理所当然的是要出现在下跌趋势后才有依据，否则就容易形成双顶形态。如何判断？一般来讲， W 底在构成前后有四个显著的要素，可作为投资者判定某阶段走势是否为 W 底的依据。 A. 原有趋势为下跌趋势， B. 具备两个显著的低点，且价位基本接近，有跨度及两个点要相互呼应， C. 第二次探底的节奏和力度要有放缓迹象， D. 有效向上突破颈线，确认的买卖时机上，投资者可以选择一、股价突破颈线时，二、股价突破颈线后回抽颈线，或三、十日均线回升时。最后一个问题，什么是仙人指路血强势股？仙人指路的定义，股价处在大调整阶段的中期底部，拉升阶段初期，或者拉升波段中期，当天股价盘中高开高走放量攻击，但股价冲高之后，主力却在盘中实施回头波打压震荡盘跌，全天量比一倍以上，换手率在 5% 以内，振幅在 7% 以上，股价在盘中反复盘跌后，最终以腰带长上影小阴阳 K 线报收，收盘时股价当天仍然保持在 1% 到 3% 左右的涨跌幅。当这种 K 线结构出现在拉升阶段初期、上升波段中期或者大调整阶段的中期底部时，就是典型的仙人指路特征。遇到此类情况，短线投资的话，股价处在拉升波段行情中，出现仙人指路特征时，临盘应在收盘时或次日果断狙击。二、中线投资的话，股价处在阶段性底部时，出现仙人指路特征，临盘应在次日展开中线建仓计划。而股价处在拉升初期时，则要及时加仓。三、中长线投资的话，股价处在阶段性底部时，出现仙人指路特征，临盘应在次日展开中长线建仓计划。而股价处在拉升初期时，则要及时加仓。股价处在大调整阶段的中期底部、拉升阶段初期或者拉升波段中期，当天股价盘中高开高走放量攻击，但股价冲高之后，主力却在盘中实施回头波打压震荡盘跌，全天量比一倍以上，换手率在 5% 以内，振幅在 7% 以上，股价在盘中反复盘跌后，最终以腰带长上影小阴阳 K 线报收。收盘时，股价当天仍然保持在 1% 到 3% 左右的涨跌幅。当这种 K 线结构出现在拉升阶段初期、上升波段中期或者大调整阶段的中期底部时，就是典型的仙人指路特征。仙人指路出现在阶段性的中期底部，是主力展开向上攻击性试盘的动作，一在测试盘面筹码的稳定度，同时发出进一步加大减仓力度的操盘信号指令。如果当天反复盘跌的即时图形中出现典型的冲击波形结构，测试主力打压建仓的重要特征。仙人指路出现在拉升阶段的初期、
是主力展开向上攻击性试盘动作，主要目的是测试盘面筹码的稳定度和上档阻力，同时暗中发出进一步攻击指令。股价在经过短期调整后再度展开总攻的时间已经十分逼近了，因此在当天反复盘跌的过程中，主力通过打压洗盘为即将到来的正式拉升做好充分的蓄势准备。仙人指露出现在拉升波段的中期，则是主力在盘中展开强势洗盘的操盘动作。股价当天攻击接近涨停时，随即主力利用大单在卖一至卖五单位置阻止股价上涨，并展开回头波方式打压股价，全天反复震荡盘跌，最终以带长上影小阴阳 K 线报收。股价收盘时仍然保持在 1% 到 3% 左右的涨跌幅。这种 K 线结构是主力拉高洗盘的重要手法，属于极强势的操盘特征。洗盘完成后通常还会出现更大更猛烈的涨幅。交易之道，仅忍耐盘看得透，看准趋势等大钱。炒股是很简单的事，但大家嗤之以鼻不屑一顾。秘诀是只有行情上涨才能挣钱，这是一句废话，但这就是真理。行情上涨才能挣钱，就是说行情处于跌势的时候就老实空仓，不要去和市场作对，和自己的钱过不去。行情上涨才能挣钱，就是说震荡和盘整时就不要瞎折腾，费力不讨好。行情上涨才能挣钱，就是说行情处于涨势的时候跟进，然后等待睡觉或者装死，一直到重大变盘出现的时候，趋势一旦形成就是多空双方的较量，胜负已分，一时不容易改变，趋势会不断延续，同时需要时间来延续。时间就是空间，愿意花时间等才能等到利润空间的扩大。没有尝到过等待的甜头的人很难体会到了悠闲自在的奥妙的。什么时候在股市中纠缠的晕头转向了，心力疲惫苦不堪言的时候，给自己放个假，试想一下，如果自己两周到一个月定准一个方向，不在乎中间怎样波动，那将是何等的自在。为什么会煎熬？因为每一个波动都决定你的命运，让你心里始终压着一块石头，痛苦不已。其实行情在涨势自然会上涨，期间会有波动是正常现象，不去纠缠于这些细枝末节就解脱了。如果纠缠于波动，那行情的一举一动都会决定你的心情，你能不迷茫吗？明明是涨势，一个向下的小小波动就让你觉得灾难降临，心灵煎熬不说，一时熬不住在最低位置砍了仓赔了钱就更是心如刀绞了。如何解脱？不要让波动影响你的心情，按趋势做，一波趋势形成，不到运行到最后，趋势就不会结束，可以放心大大低等。只在乎趋势，忽略掉波动，你就由纠缠的此岸到达悠闲的彼岸了。一单下去，要吃的就是一波趋势，这种自信是多么的让内心踏实。一单下去，看的便是长远，不在乎小小的波动，也就没有了内心的纠结和煎熬，内心没有了沉浮起落，那将是多么沉稳。一单下去，吃的便是大利润，操盘大资金也能游刃有余，沉稳大气，雍容华贵，这才是干大事挣大钱的风度。一单下去，透过了波动的现象，抓住了趋势的本质，不再患得患失，超越波动，驾驭趋势，市场成了自己的好朋友，这才是智慧福分。如果一个人不知道他要是先哪头，那么任何风都不是顺风。塞涅卡道的书简这句话用在股市也合适，如果一个人看不清行情的趋势，那么任何波动都是煎熬。一切心态问题的根源都在这里，一切心态问题的解决之道了也在这里。相反，能够看清趋势的本质，那么任何波动都是自己的朋友。上升通道中高抛低吸，在宏观中顺势，微观中逆势，从而将利润最大化，这样波动就成了自己的朋友，成了自己快乐的源泉。恪守简单是古往今来最伟大的成就，
心理学有句话可能给人启迪，内心简单的人总是需要纷繁复杂的点缀和填充，而内心复杂的人却对简单有着特殊的偏执般的要求。大道至简，恪守简单不是最智慧的人是做不到的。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